大家好，我是小玉。不管灶台多脏多油，只需要撒一把，不用一滴水，立马干净如新。灶台我们每天都会用到，它是厨房最重要的组成部分。每天做饭、烧汤、烧水、烹菜都会用到，但时间一长，如果不及时清理的话，上面就会有重重的油渍污垢，甚至是黑渍，看上去就像锅黑一样，看着让人十分膈应。那么厨房主要是用来做饭炒菜的地方，如果用这么脏的灶台来做饭，谁吃得下啊？像我家的这个灶台，基本上有半个多月没有清理了。为什么不清理呢？主要是为了给大家分享今天这个清理灶台的小方法，看一看它到底有多神奇，多好用。今天给大家分享的清洁灶台的这个方法，所用到的东西都是家家户户都有的，而且全程不用一滴水，就能把它清洁得干净如新。可以看到灶圈上面特别的脏，还有许多的黑渍、油渍、黄渍，一看就知道时间不短了，这已经属于顽固的污渍了。如果我家的这个灶台都能用今天的这个方法轻轻松松的去除得干干净净的话，你家比较干净的灶台又当如何呢？废话不多说，首先我们来示范一下错误的清洁灶台的方式。相信很多朋友遇到灶台，尤其是这个不锈钢灶圈，上面完全脏了之后，相信大部分人都会选择用钢丝球来刷。虽然说钢丝球能起到把上面的污渍去除的这个用处，但是效果甚微，好不容易擦干净了，上面还会被钢丝球留下深深的划痕。这都还不是最重要的，最重要的是在后期用灶台的过程中，如果再有油渍污渍留在金属灶圈上面，那么此时这些油渍污渍就会渗透到这些划痕里，想要再清理干净就非常的困难了。所以说这个方法是不可取的。接下来来看正确的清洁方法。首先取出家里面的这种食用小苏打，什么牌子的小苏打都可以，然后沿着灶圈处将小苏打均匀地撒在有油渍、污渍的地方，越脏的地方就越要多撒一点。接着再准备出家里面的食盐，倒入适量的食盐在你的左手掌心上面，量不需要太多，大概有这么一小把即可。接着将食盐均匀地撒在灶圈上，让食盐均匀地覆盖在小苏打上面。接着再取出家里面的洗洁精，挤入少许洗洁精在食盐的表层，洗洁精不需要太多，按压的时候让洗洁精保持拉丝的状态，挤上一圈在灶圈上就可以。接下来是最重要的一步，找出家里面没有吃完的白醋，将盖子打开，然后沿着灶圈处将白醋均匀地淋在洗洁精的上面，一整个灶圈上都要淋到白醋。此时非常神奇的一幕发生了，灶圈的四周开始涌出大量的白色泡泡，这是一个正常的化学反应，是因为使用纯碱和我们的白醋发生了酸碱反应，才会形成大量的泡泡，而这个泡泡具有很好的清洁作用。为了防止白醋流失，此时我们用家里面的纸巾将它均匀地在上面覆盖上，将白醋吸收回来。然后在纸巾上面再倒一点点白醋，让白醋充分地将灶台润湿，哪里没有打湿就把哪里打湿即可。全部打湿后保持20分钟的时间，因为我家的灶台实在是太脏了，所以说保持的时间要长一点。
这样可以让白醋使用小苏打洗洁精充分的发挥作用。若你家的灶台比起我家的要干净不少，那么就不用等这么长的时间，可以把时间缩短。时间到，现在我们将上面的纸巾撕开，撕开之后可以惊讶地发现，灶台上面的一些黑渍、油渍已经被溶解掉了，这样被软化掉的污渍就特别好清除了。这个时候，我们不需要任何的钢丝球或者是百洁布，只需要用刚才附着在灶台上面的这些纸巾来回的擦一擦，就可以看到灶圈上面的这些污渍油垢完全消失了。其实原理也非常的简单，食用小苏打具有很强的清洁作用，而白醋具有很好的软化作用，洗洁精也具有很好的清洁作用，平时经常用来刷锅洗碗。除此之外，食盐具有很强的颗粒感，当我们把这几种材料搭配在一起的时候，就能达到一个非常好的用处。加上食盐的摩擦力，就可以把表面的这些污渍、油渍完全清除得干干净净的。为了让大家看清整个过程，所以我这里不会将它剪辑掉。看一看，不到1分钟的时间，整个灶圈就干干净净的了。擦过灶圈的纸巾变得非常的脏，看起来就让人膈应，将它扔掉。接下来我们只需要用水洗锅，拧干水分的毛巾，将上面的这些食盐残留和其他的清洁污渍的残留擦拭得干干净净的即可，像这样子就可以了。但是我们发现，此时被擦拭干净的灶圈上，一些边边角角处还有一点点的污渍。此时我们就可以用家里面不要的旧牙刷，将这些边角处和这些不好清洁到的死角，用刷子轻轻地刷一刷，此时就可以把这些边角处、死角处不容易清洁到的一些脏东西清洁掉了。此时再用拧干水分的毛巾，把上面的这些污渍再擦一次，此时的灶台就已经完完全全的被清洁干净了。看一看刚才又脏又黑，看起来都让人膈应的灶台，现在变得洁净如新了。不管你用手怎么去摸，手指上依然是干干净净的，没有一点点的油渍污渍。怎么样，这个方法是不是特别的牛呢？你也赶紧试一试吧。好了，我们今天分享就先到这里了，感谢您收看，我们下期不见不散，拜拜。